凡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凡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智者千虑一失，愚者百短一长。智者千虑一失，愚者百短一长。凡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智者千虑一失，愚者百短一长。人不能凭相貌来判断才智，正如海水不能用斗来称量轻重。聪明的人考虑的再周密，也难免会有失误。愚笨的人有很多缺点，但总有一点长处。